我母亲那个时候开始病得很严重，然后再加上金融风暴，哇，你记得那个时候好像大海啸一样影响过去。这是在熬过母亲病逝和金融海啸后，严凯泰接受《金周刊》访问，首度吐露的心声。所以我是一个蜡烛三头烧，这里也烧，这里烧，中间还点一把火在烧。那时候真的看不到，看不到 tomorrow。严凯泰曾说自己在美国念书对小孩比较 easy， 但1960年出生的严成立莲在台湾一路念，父亲又是军公教人员，他就比较严格。而谈起两人婚姻，严凯泰说中国人总有门当户对，某些人对我的婚姻有些期待，而丽莲只是出身平凡些罢了。我跟人说丽莲跟我非常门当户对。严成立莲接班4000亿资产，挑战就在眼前。国产车年销量遭压缩，恐只剩23万辆，规模不足，成本就得拉高。而要倚重的中国大陆市场，光2018年10月汽车销量就大减13%，而自主品牌纳智捷10月挂牌数落在14名，比去年同期暴减63.9%，如何逆转更是一大难关。那他的太太也是伟大的，一肩扛起整裕隆的集团，这是了不起的事情。元东集团董事长徐旭东也受度表达痛心，他称我大哥的嘛，很痛心，很痛心，丢掉这样子一位朋友，我们协助他们家族。而裕隆车在4日收涨停板后，5日早盘再攻上21.5元，中华车涨幅约在0.21%，日车折跌1.3%，就看裕隆集团在严成立莲的带领之下将走向何方。所以你能活多久，我们没人知道。可当你活着的时候，我希望活得很精彩。东森财经新闻综合报道。